前2天想给家里小奶猫换个床，以后你就钻到这个洞里去睡。结果这家伙把头先钻进去，露个屁股在外面。为了好理解，我特意给他演示了一下。你不要把屁股露在上面，你屁股又不能呼吸，你得把头露出来，听懂了吗？后面他的确掌握了正确的姿势。盘点小奶猫的搞笑日常。我突然又想起这个垫子曾经被憨憨糟蹋过，就打算先拿去洗一下。结果头实在太大，被卡住了。怎么头比屁股还大呀？我发现我家这只小奶猫有个奇怪的功能，就是它的头啊会不自觉的摇，像这样趴着都还好，一抬头就。刚开始我也不知道啥原因，昨天看它睡觉，我发现它的头非要杵到地毯上。我又观察了一下家里其他猫，它们都是这样悬空的。此时我终于明白，原来是它头太重，小脖子根本撑不起来。当我给我家猫买了一群小鸡当朋友，一开始相处还挺顺利，直到它发现要和小鸡处对象。嘿。妹妹的亲弟弟都已经满月了，但还没有自己的名字。今天我打算用娃娃机抓阄的方式帮他选一个，因为他之前头老是爱摇，粉丝就建议我叫他瑶瑶。然后他又是正月初7生的，我觉得叫元宵也不错。最后就是因为他头是方的，我又加了个方方进去。正式夹之前，我打算先练习一下。我还特意在剩下的球里面藏了一些小惊喜给妹妹他们。咦，有吃的。为了证明我们有暗中操作，直接来一个加速的一镜到底。喜欢这个名字吗？瑶瑶。大家都知道瑶瑶没有兄弟姐妹，平时一直很孤单。前2天朋友说他家猫生的太多，照顾不过来，问我能不能寄养一只，我果断同意了。瑶瑶快看，这次真的不是玩具。咋有点眼熟呢？恭喜！下来人了。你们有没有感觉瑶瑶比他大了一岁？其实他俩都快3个月了。自从妹妹的亲弟弟出生后，我就一直在想他爸爸到底是谁。单从颜色判断，家里2只公猫都有嫌疑。我又想到亲爸爸应该会更护自己的崽，就打算做个小测试。最近他们还加入了猫咪反骗联盟，正好看看他们能不能经受考验。你们2个看好自己的小孩啊，离开了他可能会有危险哦。在假鸡腿上搁点毛条，看看谁会上当。做这也想骗我们？但是你俩都来吃了，那到底谁是他爸呢？看来只有用科学的办法给他们做个亲子鉴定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之前故意把瑶瑶的奶给其他猫喝，搞得它生了我半天的气。现在它也快断奶了，我想试试把它的猫粮给其他猫吃，它是啥反应？果然又生气了。等一下，你屁股咋黄黄的呀？你给我站住！好啦，你不许记仇哈，今晚我来陪你睡觉，但你屁屁还有点臭，你不准睡枕头哦。Later。正常猫咪2个月就断奶了，但我家这只都3个月了，还天天追着他妈喝奶。不是，你这都能喝？一开始我打算见到一次纠正一次，但这家伙真的太执着了。于是我决定从根源解决问题。好吃吧，圈圈？只要你不给瑶瑶喝来，以后每天都有1根。哎呦我的妈！果然没奶喝就来找我要猫粮了。我以为他不追着妈妈喝奶，我也清静了。结果到了半夜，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5一快到了，我也打算去旅游一趟，但是我家猫都不想我离开，这2天故意对我很傲娇。好了啦，拿出最爱的玩具导孔吧。因为瑶瑶都3个月大了，今天我想测试一下她酒量如何。来，咱们1人1杯啊。你看不起谁呢？这不是还不知道你酒量如何吗？好，我给你换一个，你可别喝醉了啊！我这边先干为敬。怎么还有猫在偷喝啊？你别喝太快啊！你们看这个喝多的已经开始发酒疯了，我再去看看瑶瑶现在喝醉没？哎，醒醒！又是个小趴菜。以前我生病的时候，家里的猫咪都会帮我找药吃，瑶瑶现在也继承了这个好习惯。最近我又在想，除了找药，能不能找点别的呢？你看这个红颜色的纸，你要是找到1张，我就奖励你1个猫条。快去吧！竟然只会了开抽屉，可是他俩照不上去。这
这咋是绿色的？红色的才能换包条哦。还真找到一张。下次我带你去我爸妈家，你找到一张我给你2根。最近妹妹的亲弟弟不是出生了吗？想起他妈妈都第2春了，他现在还是单身。之前虽然给他找过对象，但年龄差距过大，有代沟。这2周我就给他目测了一只超级帅气的公猫。走，带你回家。来就来嘛，还带这么多彩礼。妹妹，你快看，给你找的对象。你咋这么冷漠？先说好，我吃了别人的东西要对别人热情一点。咱就是说，这佛雷加特的彩礼真管用，吃完态度180度大转变。